针对了台南县所发生的重大治安事件，那么台南县在白昼那么大街上连开11枪的这一起案件哦，死者现在发现了身上总共有24个弹孔，目前正在进行验尸。最新状况我们交给记者高孟柔。好，主播，台南县永康市24号发生的街头枪杀命案，一名红姓男子被当街枪击身亡，身上中了10几枪哦。不过因为他中枪的这个弹数呢，一直是说法纷纭。那下午检察官验尸之后呢，终于说出了这个确定他身上有24处的枪伤。我们来听听看检方跟家属的说法。就是把弹头取出来，那发现有2种不一样的弹头，是跟那个现场的那把枪也不一样，也不是现场的那把弹头。这个鉴识组要带回去做比对。身上它是有多少弹孔，然后你是数中了几发这样子？枪伤的部分大概有24处。我就觉得那些人很可恶。是啊，很可恶啊。怎么说？快残忍。看到这个红姓男子 的母亲呢，从头到尾这个验尸的过程都是陪在旁边看啊。这个昨天呢，他看到这个儿子的遗体的时候是非常的伤心，哭，伤心痛哭哦。那不过今天看起来情绪是比较稳定点的验，但是还是谴责这个歹徒实在是太残忍了。那经过检方验尸呢，这个红姓男子的身体里面还卡了5颗子弹，这个5颗子弹呢有分别有2种哦，一个是制式的枪支的子弹，一个是改造枪支。那目前呢，这个另外还在逃逸的3名歹徒呢，目前警方还在追踪当中，疑似是朝这个贩毒这个嫌疑来追查。以上是现场的最新情形，将镜头交还彭内主播。好，谢谢孟柔带你来关心这起台南县的枪击命案。那么在今天进行验尸，发现死者身上总共是24个弹孔，目前朝着毒品交易起纠纷的方向来进行侦办。